若非你这巫氏女子用旁门左道之术惑我，我早已和紫薇双宿双飞。你那80万族人，老弱妇孺，全都是受你牵连获罪的。楚景亭，我以心头血为你逆天改命，已经害我全族落得如此下场。满族覆灭，骨肉剥离，我竟然重生了，回到了祭天大典选夫这日。令尹，你仔细瞧瞧，朕这几个不成器的儿子里，哪一个有真龙之相，有福气成为你的夫君？楚景亭，这一世，你的江山和命，我都要收走。父皇，令姬觉得，父皇，南疆与中原的100年情谊，儿臣愿以命相护，儿臣愿意娶领英公主为妻。但苏家小姐紫薇对儿臣有救命之恩，儿臣亦不能做忘恩负义之人，求父皇下旨赐婚，准许儿臣一同迎娶2人，皆为正妃，不分大小，求父皇成全儿臣的忠义两全。胡闹！那苏家姑娘什么身份？也妄想和南疆圣女平起平坐！皇上息怒，都是紫薇的错，是紫薇身份低微，不该妄图报答殿下恩情。求公主不要怪罪三殿下，紫薇愿意绞了头发做姑子去，只求三殿下与公主百年好合。紫薇，你别怕。父皇，若连自己的救命恩人都护不住，儿臣日后还有何颜面对天下臣民？三殿下这出忠义两全的大戏，唱得可真好。吴灵印，你不要再逼我了！我为了大局已经答应娶你了，你还想怎样？三殿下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本宫刚才跟父皇说的是选世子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本宫下嫁？既然三殿下如此重情重义，不如成全他们这对野鸳鸯。7日后大婚，本宫亲自去喝你们的喜酒。紫薇，你听见了吗？父皇他没有阻止我们，7日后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了。殿下，紫薇见过公主。吴领英，你心里有什么不满，冲我来，别对紫薇甩脸子。紫薇身子弱，成婚后你们不分大小，这些繁文缛节以后就免了。我分明连个正眼都没给他，何时给他脸色看了？何时给他脸色看了？况且，皇上方才只说7日后大婚，可从未说过新郎是他呀。这自恋的毛病，真是绝症。殿下，只要能与您相守，紫薇甘愿做小。您别因为紫薇同公主置气了。殿下日后君临天下，须得顾及南疆子民的心情呀。傻瓜，我有真龙命术，我有真龙命术。
日后登基，四海臣服。哼，何须看他一个女子的脸色？乌灵音，你最好安分些，这样日后我还能看在你温顺的份上，赐你一些雨露，让你后半生有个孩子可以依靠。否则，三皇子对苏姑娘真是情深意重，那理应就提前恭祝你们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世子，世子，7日后，灵音等你。你不会失约吧？灵音，我来带你回。灵音，我来带你回家。直到那一刻，我才发觉，他对我隐忍多年、深沉入骨的爱意。吴灵音，吴灵音，我们大婚，他霍金言到不到场有什么关系？你何时跟他有了交情？三殿下，谁告诉你大婚的人是你？殿下莫启，霍世子俊朗不凡，与公主又是青梅竹马的情谊，公主待他叫旁人亲近些，也是人之常情呀。吴灵音，再亲近那也是外男。你即将嫁入皇家，须得保持距离，注意分寸，别把你们南疆那些水性杨花的坏气皮带到我府里来。我不过与世子礼貌寒暄2句，这就叫水性杨花了。若论对距离和分寸的把握，苏姑娘尚在待字闺中，就与三殿下私相授受，暗通驱款，互许终生。想必你比我更有体会吧？公主，紫薇，紫薇，你怎么样？吴冷音，你简直恶毒！吴冷音，你简直恶毒！这干波鲜红的蕊心，多像我南疆族人流尽的血。公主，您可算醒了，您都浑浑噩噩睡了整整3日了。7天大典上，您究竟选了谁啊？
外面都在传说您要与苏家选了谁啊？外面都在传说您要与苏家小姐同时嫁给三皇子，还不分大小。您睡着的这3天，三皇子对那位苏小姐简直宠上了天，不仅大兴土木在府中为她挖了个莲花池，还亲自去行宫移摘了先皇后钟爱的月光莲。苏小姐不喜甜腻，三皇子竟直接下令，往后府里不准出现一道田耕。还有那江南进贡的浮光锦，运了整匹马车给苏小姐裁制金衣。公主，都什么时候了，您还笑得出来？三皇子将苏小姐视作眼珠子，您要是嫁过去，岂不是等同于直接打入冷宫？好啦好啦，我不嫁他了还不行吗？吴灵音，若真不想嫁我，为何不去找父皇做主退婚？你不过是见不得我对芷薇好，故意说些欲擒故纵的话，想要我也那样对你罢了。从前真是被朱由蒙了心，竟没发现楚景亭这般自大又不信。我今日来是知会你一声，你从南疆带来的嫁妆，我已经命人搬了一半去苏府。放心，我不是贪图你的东西，只是给芷薇出嫁那日撑撑场面。楚景亭，那些是我父王给我的嫁妆，陪了我10多年，你凭什么自作主张拿给旁人？你疼惜爱护苏芷薇，为何不从你自己的私库里拿东西给她？拿我南疆的心血去讨好你的女人，难不成堂堂3殿下口口声声说爱，实际却是一毛不拔的铁公鸡？闭嘴！我只是给你个向芷薇示好的机会，你别不识好歹！作为交换，新婚那晚我会进你的屋子，给足你南疆公主的体面。只是我答应过芷薇，绝不碰你。过了子时，我再去芷薇房里。楚景亭，把我的嫁妆还给我，我从未说过要嫁给你。乌灵音啊，乌灵音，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，在同我赌气。我一知道你心中有我，舒服在同我赌气。我一知道你心中有我，否则你为何还把这些我送你的小物件专门整理出来留着？吴灵音，你在干什么？吴灵音，我送你的东西你就这般不珍惜？好，你最好别后悔。父王，女儿没用，连您留给我的念想都没能护住。楚景亭，我定要你100倍偿还。不是嘴硬说不嫁给我吗？最后还不是穿戴整齐，乖乖等我来接你。这发髻根本不是皇子妃的规制。吴灵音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为了盖过芷薇一头，
你居然敢无视宫规组织，戴这种逾越的冠簪！来人，把那凤簪给我拔了，给公主重新梳妆。放肆！你们敢碰本宫，滚开！住手！你大胆霍金燕！你竟敢在皇宫内院放肆，还不快放开三皇子妃！殿下此话怎讲？领英公主与臣的婚事乃是圣上亲赐，难不成三殿下要公然抗旨抢亲？抗旨？抢亲？武灵音，你为了和我争宠，竟然随便喊个外臣来假装抢亲，亏你想得出来！别以为这样就能让我在意你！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自己当着所有人的面告诉他，你要嫁的人究竟是谁！如你所见，初敬亭，我不止一次同你说过，我要嫁的人，从来都不是你。怎么可能？你要嫁的人分明是我。你喜欢我人尽皆知，不可能。跟我走，你是我的！弟子，你心心念念闹着要娶苏家姑娘，朕成全了你。如今你又跑到领英，闹着要娶苏家姑娘，朕成全了你。如今你又跑到领英这里来胡闹什么？父皇，您亲口下旨说过，灵英公主的夫君便是未来的储君。霍金渊不过一介臣子，他体内没有皇家血脉，他绝不能娶灵英。若朕说他可以呢？父皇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他一个外臣。宣旨吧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北世子霍金渊骁勇善战，品貌非凡。今赐予南疆圣谕乌灵音，缔结良缘，百年好合。钦此。当旨意，世子霍惊天，实乃皇上前抵时流落民间之亲生骨肉，今恢复其皇子身份，昭告天下，正式册立为东宫储君。钦此。参见太子殿下，参见太子妃娘娘，千岁千岁千千岁！你宁愿为了一个女人放弃权势地位，把朕的龙椅当儿戏，那朕便把这大好江山交给真正沉稳可靠的血脉。前世初敬亭自知平庸，竟卑鄙的以我为饵，设下十面埋伏，除掉了霍金渊这个足以威胁他皇位的最大隐患。这一世属于霍金渊的荣光，谁也夺不掉。景渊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别误了吉时。是父皇。灵音，你别嫁给
给他，你心里爱的明明是我，你心里爱的明明是我。我知道，一定是气我为了紫薇欺负了你，你是在同我赌气才嫁给旁人的，对不对？等你冷静下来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凌音，你若不乐意和紫薇平起平坐，我现在就求父皇下旨，封你为正妃。紫薇性子软，让她做小，她也不会有怨言的，好不好？真搞不懂，平日里看着沉稳自适、波澜不惊的男人，私下里竟也有这般温柔缠人的模样。这般温柔缠人的模样。这只簪子，一及笄那日，我便想赠予你了，赠予你了。太子妃，太子殿下对您可真上心。这些花草都是殿下亲自从南疆带回的种子，又亲手为您栽种的，就是为了解您的思乡之情呢。公主，您是不知道，昨晚三皇子府里可热闹了。您是不知道，三殿下昨夜大婚，竟然连洞房都没进。这事儿早在京城贵妇圈传遍了。苏芷薇现在就是个天大的笑话。他平日里连句重话都舍不得对苏芷薇说，怎么人生头等大事，竟当众打他的脸？凌音，昨夜我没有进苏芷的屋子，我够了，楚景亭，你们的床位吸金，本宫并不关心，本宫并不关心。不，有件事一定要你知道。你可还记得，你刚到中原那年的宫宴上，视作落水。我昨夜在门外，亲耳听见苏芷薇和婢女的谈话，我才知道当年救我的人是你。他根本连水都没下，不过是路过冒领了你的功劳。凌音，我错了，这一切都错了，你才是我该爱的人啊！所以呢，楚景亭，你不会是想告诉我，当年谁救了你，你就爱上谁吧？那你的爱还真是既简单又肤浅。夫君，这儿有狗挡道，我们走。
父皇，求您撤回圣旨！父皇，求您撤回圣旨，把灵音还给儿臣吧！胡闹！婚姻岂是儿戏，由不得你胡来！给朕跪满4个时辰！被困10年，外加前世暗无天日的棺木折磨，我终于自由了。苏芷薇，亏你还是书香门第的千金小姐，竟然敢在我的茶水里下这种迷药，你好生卑鄙！下作，我下作也是你逼的！你迟迟不碰我，究竟是在为谁守身如玉？凌音公主早已是太子妃了，你为了她不惜背弃婚约，你又比我用的这些手高明，到哪里去？放肆！住口！你竟这般对我，你竟然这般对我！来人，罚他禁足院中，好生闭门思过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得踏出院门半步。听说了吗？成婚前那般高调，还以为是什么神仙眷侣呢，哪里学的勾栏做派，真是丢尽了世家哈贵女的脸。吴灵音，都是你害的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灵音，灵音，从前是我有眼无珠，被猪油蒙了心。灵音，从前是我有眼无珠，被猪油蒙了心，认错恩人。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心里是有你的，你还爱我，对不对？灵音，你看，那日你同我赌气丢进池子里的东西，我一件一件全寻回来了，都是我亲自下了那冰冷自古的池塘，摸黑捞出来的，绝不曾假手于人。绝不曾假手于人。哎呦，三皇子妃这反应，怕不是有喜了吧？孩子，有了皇家血脉，殿下一定会对我回心转意的。我终于能翻身了。楚景亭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的心里有我。灵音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这样的，是他卑鄙无耻，在茶水里下了药，并非我本意啊！殿下，这是我们的骨肉啊！你故意当众闹这一出，就是为了给灵音看的，是不是？现在灵音误会我了，同我生气了，你满意了？滚！站住！站住！灵音，你始终不肯原谅我，难不成你真的爱上了他？凭什么？就凭他是当朝太子吗？如果没有他，你是不是就能回到我身边了？
楚景庭，你疯了！我竟没发现，我对他的在乎早已深入骨髓。这一世，我绝不能让他重蹈前世万箭穿心的覆辙，绝不！别担心，灵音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不是让你在营帐里歇着吗？怎么又跑出来了？半年了，匈奴已退，我们终于快熬出头了。我也想为你做点什么呀。灵音，你走以后，我做了一个好长的梦。我梦见你嫁给了我，可我却害你的族人落得那般下场。我日夜被梦境折磨，父皇说我是个废物，彻底厌弃了我。彻底厌弃了我。一道圣旨，直接剥夺他所有封号，送入家庙，终身思过。他彻底毁了。彻底毁了！灵音，我错了，我把命还，我错了，我把命还给你。你原谅我。那是父王用本命心血饲养的隐梦谷，父王还不出来！灵音，我的好女儿，你受苦了。父王，女儿不苦，只要南疆子民都好好的，只要您好好的，一切都值得。傻孩子，父王也想起来了，前世的灭族之仇，父王岂能不报？哼，楚锦庭那个畜生，暗中安排了杀手，想在乱军中除掉霍金渊。是我带着南疆最精锐的古尸暗中潜伏，替你们挡下了所有暗杀。我在京城时就给他种下了隐梦蛊，他必须为前世惨死在他屠刀下的80万南疆子民流尽最后一滴血来赎罪。灵音，他就这么让你念念不忘？人都成一捧黄土了，你还要盯着看？真想向岳父大人讨一位情蛊，让你这双眼睛里以后只有我一人。傻瓜，用不着情蛊，我眼里心里早已被你填满了，眼里心里早已被你填满了。不，还有这个小东西。灵音。